咱三甲来共读圣经。圣经记载伫旧约列王上卷第9章第1节到第9节。所罗门已经起耶和华的殿甲王宫，甲所罗门一切所爱做的拢明白。耶和华第2摆对所罗门显现，亲像前伫基遍对伊显现一样。耶和华对伊讲：你伫我的面前所祈祷恳求的，我拢有听见。我已经将你所起这间殿分别做圣，互我的名永远伫遐。我的目睭、我的心也要常常伫遐。论到你若诚实心，佮正直行伫我的面前，亲像你的爸大卫所行的，遵趁我一切所命令你的，接受我的律例、我的法度，我就要坚固你的国位伫以色列中到永远。亲像我应允你的爸大卫讲，你的后裔坐以色列的国位永无断。第6节，实使恁还是恁的子孙活转无对我，无守我赏赐恁的诫命律例，去服侍别个上帝来敬拜伊，我就要对我赏赐因的地剪除以色列，佮我为家己的名所分别做成这间殿，也要对我的面前弃杀伊，互以色列人伫万国中做画饼，受讥刺。这间殿虽然真悬，将来经过的人袂戆眼，踢笑讲耶和华啥事安尼款待这个地、这间殿啊？就要应讲，是因为因弃杀耶和华，因的上帝，就是带因的列祖出埃及地，去纪念别个上帝，服侍敬拜伊，所以耶和华互这一切罪的灾厄临到因。愿上帝所听叹伊的话去行的人。咱今仔早起，杨牧师所要传讲的信息是祸福之道。因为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恩典，互咱通过一届做伙组织来敬拜伊，咱先大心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听阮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搁一届用你的恩典，互阮三个组织来到你的面前，阮伫遮做伙来敬拜你，也要做伙来领受你的话。我们恳求你的信心，只是甲阮三个伫地运行伫阮中间，开阮的心，开阮的耳孔，互你的话通进入到阮的生命内底，成做阮一生的帮助甲快乐。阮恳求你对头到尾，甲阮三个伫地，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免。照咱教会所安排读经的进度，咱已经拄读完撒母耳记上下，咱进入到列王记。列王记的一开始有记载以色列国因的政权对大卫王转移到伊的囝所罗门王的整个的过程。佮接续着记载所罗门做王了后，伊就来推动改革，甲全国设12个行政区。由中央来派官员去治理，最后整个国家会通更较稳定，百姓的生活也通更较安定、更较富足。以色列国来到所罗门的时代，通讲是上界强盛的一个时代。过去毋捌遮尔啊强，将来也无阁有遮尔啊强。以色列伫所罗门的时代，无阁是一个弱小、互人欺负的国家。以色列正做中东这个地区上界强的一个国家，这一切看来，那像和所罗门伊真有领导、真有能力来引带国家，也有真有关系。总是咱若对圣经的记载来看，咱就知国家会当强盛，所罗门会当得到祝福，这背后上界关键的原因是耶和华上帝甲所罗门王三个伫地，甲整个以色列国三个伫地。并毋是所罗门伊家己有啥物特别的能力、特别的快乐。咱今日要通过咱拄则所读的这段经文，也就是上帝所罗门显现的时对伊所讲的话，咱要做伙来思考
咱要怎样成做一个上帝所祝福、上帝所欢喜的人，也以及咱要安怎避免犯罪得罪上帝，来失去对上帝来祝福。咱接续要来看所罗门和上帝的关系进程，咱要大先来看上帝和大卫所立的约。因为大卫是所罗门的爸爸，上帝要和大卫立一个约，这约咱该称作是大卫的约哈。上帝和大卫所立的这个约，记载伫撒母耳记下卷的第7章第8节一直到16节。咱若注意看这个约内面有几个真重要的点，咱要做伙来看。这个约的第一个部分，也是关系大卫的个人，上帝和大卫个人伊的应允。上帝互大卫知影，伊会当成做一个王，是上帝对伊特别的拣选，毋是伊家己有啥物特别的能力。上帝上时嘛应允大卫，要常常甲伊相甲伫地，要为伊来除去所有遮个对敌，互伊伫万国中有真好、真大的一个名声。这是第一部分，对第7章的第8节一直到第9节。关系大卫个人，上帝互伊的应允。第二部分对第10节到11节，这是关系整个以色列这个国家，上帝对因的应允。上帝佫进一步甲大卫讲，伊要互全国通来得到富足，全国的百姓会当有安定的生活，无要佫像较早，现在有其他的民族来甲因攻击，来甲因骚扰，互整个国家会当得到稳定，通得到永远来徛在。这是第二部分，大卫的约内面第二部分，上帝对伊所讲的。第三部分，对第12节一直到16节，上帝更较进一步甲大卫讲，将来要互伊的国位，互伊这个王位会当永远伫地，要互伊通过伊的子孙会当永远坐伫这个王位来治理以色列。上时接续伊的王嘛要来起圣殿。上帝嘛要通过安尼来永远和伊相甲伫地，祝福以色列这个国家。这是咱真实上帝和大卫所立的约，大卫的约。咱看起这约内面嘛关系到大卫的子孙的代志，所以咱继续特别来看，当所罗门伊承接大卫来做以色列的王的时，伊除了是承接这个王位以外，更较重要的是，伊嘛对来承接上帝和大卫所立这个真重要的约。若是所罗门伊愿意亲像伊的爸爸大卫王共款，专心倚靠上帝，专心敬拜耶和华上帝，那安尼上帝就要伫所罗门的身躯顶来实现伊和大卫所立的约。耶和华上帝是信实的上帝，伊所立的约，伊决定会遵守。所以接续一个真重要的关键，就是所罗门伊的决定是啥款？伊若决定要照伊爸爸所做的，那安尼上帝就要大大来祝福伊。倒边来讲，所罗门若无照伊爸爸所做的，无要遵趁上帝，要行家己的道路，那安尼伊个人、伊整个国家减菜着受到灾厄。接续，咱要来看上帝有2摆对所罗门显现。咱大先要来看第一摆的显现。咱今日的圣经有小可讲到，伫基遍第一摆上帝所罗门来显现，这记载伫列王记上卷的第3章第4节到15节。列王记上卷的第3章第3节有安尼讲：所罗门听耶和华行伊的老爸大卫的法律。这句真清楚甲咱讲，所罗门接续大卫做王了后，伊已经做一个真重要的决定，伊要照伊的爸爸所行的来敬畏耶和华，来服侍耶和华上帝。所以经文讲，伊听耶和华，也行伊的老爸大卫的法律。伊到基遍这个所在去献祭，来敬畏上帝、敬拜上帝。当时的圣殿还未去完成，所以伊是到基遍这个所在有一个真大的祭坛去向上帝来献祭。伫献祭迄日的阴暗，上帝伫伊的面梦中向伊来显现。接续就是伊上帝予伊一个愿望：你要求什么话，我拢愿意答应你。所罗门就向上帝来求智慧。我想这段是咱非常熟的一段故事。
上帝因为所罗门用伊来求智慧，所以就欢喜伊、感纳伊。除了将智慧赏赐予伊以外，也将好业、将尊贵拢赏赐予所罗门。所以所罗门王，伊除了是一个真有智慧的王以外，伫伊执政的时，整个国家嘛是真好业、真尊贵的一个时期。对这段上帝第一摆向所罗门显现这段经文内底，咱会当看到所罗门也当互上帝接纳、互上帝祝福，有两个真重要的态度，值得咱做伙来学习。第一个态度是所罗门伊真谦卑。所罗门伊安尼讲，伊讲我是囡仔，毋知着怎样出入。即句话互咱看会出来，所罗门伊虽然已经是做王，一个真伟大的王。但是伊伫上帝面前的态度，依然是非常的谦卑。伊讲我若亲像是一个囡仔共款，无啥物气力，无啥物能力，毋知影要安怎出入，要安怎治理国家。所以我真需要上帝，甲我相甲同在，真需要上帝，互我气力。这是所罗门伊谦卑的态度。谦卑即款的态度，是人要来到上帝面前。人要认捌上帝，和上帝建立一个好的关系，非常重要的一个态度。一个人伊的态度若是骄傲，若是自高，那呢伊目中就无人看无着别人，拢是看着家己。伊的心中检查嘛看无着上帝，伊感觉啥物货拢靠伊家己就会使。即款的人，骄傲自高的人，袂通得到上帝欢喜。所罗门伊第一个真重要的态度，就是谦卑。来到上帝面前，知影家己的不足，知影家己真需要上帝。过来第二个真重要的态度，就是所罗门伊无为家己来求。咱会当想看觅，假使若是你，上帝对你讲，无论你求什么，伊拢要答应你。你会向上帝求什么？我想逐个人的答案可能拢无共款，但是所罗门伊所求的是智慧，我想这是非常的特别。咱若看所罗门，伊无为家己求长岁寿，无为家己求好业，甚至嘛无求上帝互伊的对等，拢甲除灭。伊无求遮个和家己真有关系的代志，伊求的是求上帝互伊有真正的智慧，会当好好来治理上帝交代伊的百姓，会当来分别好歹。这拄拄是一个好的王应该爱有的能力，所以因为安尼，上帝大大来祝福所罗门。所罗门知影，大心将上帝对伊的心意放伫祈祷内面，向上帝来求这个上界重要的代志。所以上帝就因为安尼，大大来祝福伊。毋但祝福伊有智慧，真有气力，会当来领导整个国家治理以色列以外，伊所无求的这个好业、尊荣、尊贵，上帝也拢赏赐予伊。这互咱真直接会当想到新约内面有一段经文，马太福音第6章33节，主耶稣伊安尼讲：独独大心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就遮的物拢要煞互恁。咱若会晓掠着上帝的心意，所罗门正做一个王，伊知影。对伊来讲，上界重要的任务，就是好好来治理国家，正做一个好的王。所以，伊将这放伫伊的祈祷内面，向上帝来求智慧，求治理国家的智慧，这就互上帝来欢喜，上帝来感纳。咱若会晓将上帝放伫咱生命内底，迄个上界重要，望咱去做，时时放伫祈祷内面。我想，咱要亲像所罗门共款，会当得到上帝真大的祝福，真大的帮助。咱接续要来看上帝第2摆向所罗门来显现的这段经文，也就是咱拄则所读的这段列王记上卷第9章的第1节一直到第9节。上帝第一摆向所罗门显现，是伊拄好做王伊个登基无偌久的时，迄时圣殿嘛还未起造起来，所以所罗门伊到基边去向上帝来献祭。咱今日所读这段第9章的所在，第2摆的显现，这已经是所罗门将圣殿起好，王宫起好，也将圣殿献予上帝，分别做圣。了后，上帝佫一摆来向伊显现，亲自对伊来讲话。咱若注意看上帝对所罗门所讲的这段话，咱会当甲分做2大部分哈。
第一大部分是第3节到第5节，这是上帝对所罗门个人所讲的话，祝福的话。第二部分是上帝对伊的后裔，也是讲对整体全体以色列百姓所讲警告的话。第一部分第3节到第5节，上帝安尼讲：你若是愿意遵守诫命，那安尼你的王位会永远得到坚固。我要永远甲你相甲伫地。那注意看这段，上帝讲话对象是你单数的单数的你，所以就是指所罗门，上帝直接对所罗门所讲的话。第3节内面，上帝大声来回应所罗门伫奉献圣殿的时所做的一个祈祷。伊答应所罗门要将这个圣殿分别做成归伫家己，伊的名、伊的目睭要常常伫这个圣殿内面，表示讲要通过这个圣殿，上帝要含全体以色列百姓相甲伫地，保守因，也引带带领因。接续，上帝就对所罗门讲：你若是愿意遵守上帝甲你的老爸大卫所立的约，那安尼上帝就要大大来祝福你。你若愿意亲像大卫同款，真心来侍奉上帝，遵守上帝诫命，照上帝命令去做，那安尼上帝就要互你的国位、你的王位永远得到徛在，你的子孙也要永远通治理以色列国。我想这对所罗门来讲是一个真大的祝福，真大的恩典。上帝应允伊，若是愿意照伊的话来行，那安尼伊通永远成做以色列的王，伊的后裔要承接这个王位。第二部分，上帝讲了这个祝福的话了后，马上有一个真大的转变。咱来看第6节到第9节，这是上帝对所罗门的后裔，也是讲对将以色列国的全体的百姓所讲的话。所以这段的对象对你对你变恁变复数的恁，对象是复数的是全体的百姓。咱来看迄个内容是上帝对整体以色列百姓所讲一个警告的话。上帝讲：百姓，全体以色列百姓，你若是离开上帝，无遵守上帝诫命律例，甚至更较严重，去拜其他的神明、拜其他的偶像，那安尼，因会互上帝对这个应允的地来检读，上帝要将因赶出这个应允的地。就连已经拄奉献分别做成的这个圣殿，上帝也要来弃杀。以色列所有的百姓，这个民族也要受人轻视来踢笑。这段话听起来非常的严厉，上帝用真严厉的话、严肃的话来对以色列百姓讲这段。有当时咱咧读，咱会感觉讲：哇，上帝真正真威严，真通惊。总是咱若看整个以色列民族的历史，咱就知有当时上帝不得不爱用真严的话来对因讲。以色列百姓常在领受上帝的恩典，总是也常在犯罪来得罪上帝。一摆搁一摆，无照上帝的话来行；一摆搁一摆，照家己的路去行，直到得罪上帝。所以上帝伫这个所在用真严的话来甲因警告。恁着毋通离开上帝的命令，才袂互恁来失去上帝的祝福。这是咱对上帝和所罗门两界的见面，两界对伊的显现内面，咱通做伙来学习真重要的功课。接续，咱嘛要对另外一个角度来学习一个真重要的代志。咱要对大卫将王位传承予所罗门，这过程内面。咱要做伙来看信仰的教导和传承，这件真重要的代志。咱对上帝第一摆所罗门显现的时，所罗门还阁真少年，可能20几岁真少年的时，伊就会晓表明伊要听上帝，伊要照上帝的话来行，佮会晓用谦卑、用无自私的心来求上帝所欢喜的代志。我想真少年的所罗门会当做这样正确的一个决定。一定和伊有一个好的信仰的教导、信仰的传承，一定有真大的关系。通过好的信仰的传承，才会当互咱所领受对上帝所领受的祝福，通一代一代来传承落去。以色列这个民族有一个真特别的所在，就是因真注重信仰的传承、信仰的教导，所以互因
即个对上帝信仰，虽然国家灭亡真长的时间，犹原会当来得到恢复，得到保持。我想这是咱通学习的。做好信仰的教育、信仰的传承，那呢咱的时势、咱的囝儿孙，才会当和咱共款来掠着上帝，来跟对上帝。伫教会内面有一句话安尼讲上帝有囝，简单有囝，上帝无有孙。这是啥物意思？咱每一个基督徒拢是上帝的囝，咱和上帝像老爸和囝迄款真亲密的关系。总是咱袂当讲安尼，我的囝，我是上帝的囝，所以我的囝就是上帝的孙。伫信仰的层面袂当安尼看哈。信仰的层面，必须咱的囝、咱的后代，伊嘛爱亲自和上帝建立一个好的关系，伊嘛爱真做上帝的囝。每一个基督徒应该拢和上帝建立迄个真直接、面对面、面对面迄款的关系。所以对这个层面来讲，每一个基督徒应该拢是第一代的基督徒才对。我想这对咱长老教会来讲，检测有一点仔调整哈。长老教会咱的时间较长，咱做咱的信仰的传承是几啊代的传承，总是要甲咱提醒，咱爱时常看咱家己的信仰。你的信仰是你家己和上帝有真好的关系，还是你的信仰只是通过你的爸爸、你的阿公、你的祖先所建立的一个关系？我想这会真无共款。咱就爱亲自和上帝来建立一个好的关系。另外，对这点信仰的传承甲教育内面，咱嘛通互相来学习勉励，就是咱正做父母的，咱嘛就爱真注重这个教育信仰的传承的这样代志。有当时咱感觉囡仔真细汉，咱毋知要安怎和伊讲这信仰的代志，咱会感觉讲咱讲了，伊嘛无一定会当了解。总是咱毋通忽略囡仔伊虽然理性无法度了解，但是伊感受会到。伊对爸爸妈妈和上帝关系迄款的互动内面，伊会当来学习，伊会当来感受。比如讲囡仔若搁做细汉的时，像阮囝只才4岁你敢才无法度甲伊讲足济上帝的道理，但是你会当带伊做伙祈祷食饭进前要困进前甚至是破病身体真艰苦的时，拢会当向上帝祈祷。互即个信仰会当伫即个实践的内面，来互伊有体验，知影讲拄着困难，咱的生活内底抑阁有上帝通找求。囡仔其实会当用伊家己的方式去理解上帝常常是超出咱的所想。我会当举一个例阮囝真4岁啦最近阮咧看阮较早的相片的时，阮咧看我和无顺利结婚了，总是还袂生定主进前伊就提出一个问题，讲真内底哪无我啦伊迄阵还袂生所以伊拢较惯势看讲三个人拢有伫内底的相片。了后伊就家己得到一个结论伊就讲安尼我敢是搁伫上帝遐还袂来伊家己的一个结论可能是主日学老师有甲因讲过，还是幼稚园的老师有甲因讲过。我想小囡仔伊永远会当用伊的方式去理解上帝，只要咱互因好的引带，互因好的帮衬。那呢，其实细汉囡仔犹原会当和上帝建立一个好的关系。另外一部分，我嘛要甲咱鼓励，咱若有细囝，那呢咱会当带因来到教会，互因会当通过主日学，通过做这小朋友的活动，会当更较侪来认捌上帝。最近咱教会拄结束的儿童宣教营带儿童去宣教。有当时咱听着咱感觉儿童。细汉囡仔对宣教敢有了解，因到底会当做啥物？咱的想法就是安尼啦总是咱若实际去参与这个宣教营内面，我想咱会发现，通过这个实际的服侍、实际的参与，其实这小朋友对上帝真正有真深的体验。知影爱倚靠上帝，向上帝祈祷，对上帝来得到快乐所以我想咧培养囡仔、培养咱的囝儿时势，因的信仰的时，咱就爱用更较侪心力陪伴因。伫因人生的道路顶面，带因会当和上帝亲自来相拄。那呢，因的一生要因为认捌上帝来得到真大的祝福。大笔将伊的信仰真好来传互所罗门，互所罗门伫真重要的时刻做真正确的一个选择，真做上帝所祝福的囝儿。结论来讲，咱今日所读这段上帝对所罗门所讲的话，伊有一个重点，就是讲个人。也是甚至是整个民族、整个国家
的命运的头前的前途是好是歹，是祝福还是受灾厄，就是决定伫即个国家的人是毋是愿意专心军队，还是敬拜上帝。若愿意，所得到的就是祝福；若无愿意，行家己的路去拜其他的神明，那安尼所得到的就是灾厄。这毋若是上帝对于所罗门所讲即段话的重点若定，也是整个旧约圣经的重点。甲咱讲，着专心敬拜上帝，才通成做上帝所欢喜、上帝所祝福的一个囝儿。对旧约遮侪以色列民族因的历史内面，咱嘛通学习。对遮成功的人有好的信用表现的代志顶面，咱通学习，要安怎成做一个受上帝所祝福的。相似，咱嘛对遮失败的人，有歹的遮信用的表现的人，咱嘛得到警惕啦吼，毋通和伊共款，毋通犯共款的错误，提到互上帝处罚。传道书第1章的第9节安尼讲：所要有的是前已经有，所要做的是前已经做。第2更的下面无有新的事。这意思是讲，今日发生的代志，过去其实拢已经发生过。咱通过看这历史，看过去发生的代志，要成做咱今日真大一个帮助。特别看圣经内底，这以色列民族因历史上这代志，要成做咱的提醒，好好来军队上帝、敬拜上帝，特别成做上帝所欢喜、上帝所祝福的。咱会当通过今日这几段经文，咱当做伙来思考，也做伙来学习。这少年真年轻的所罗门，会晓来听上帝，会晓照上帝的命令来行，用上帝来求这个真实的智慧。会通去较侪认捌上帝，认捌真理，也将咱的信仰伫咱的生活内底通行出来。安尼我确信，咱的一生要行伫上帝所祝福的道路顶面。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常常将你的话赏赐予阮，成做阮生命的提醒甲帮助。专要恳求你常常甲阮送较伫底。当阮行失错，当阮犯错的时，你会用你的话来提醒阮，着用认罪悔改来到你的面前，通搁一摆重新得到你的接纳。主恳求你帮助阮有对你来真实的智慧，会晓牵调伫你，会晓照你的话来行，让阮的一生，互阮的囝儿世世一代一代，也拢通成做你所祝福、你所欢喜的。主恳求你，甲阮每一位送较伫底，也引带带领阮头前的道路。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